说半天了，这个怎么打？来，老板你接一下。好，我决定用最简单的办法。哎，厉害了！哎，好嘞。哇！哎呦，哎呦，哇！哎呦，他这是石膏吗？一般的贼不懂了，掏了都不会喝，他很容易变成司马光砸缸。对他端底儿啊，他。对，喝了三滴酒啊。 不低头，喝了三滴酒啊，疯癫疯的。别着急，哥，还没喝呢，还没喝呢，快点喝了酒啊！我都仿佛能看见我出嫁的那会儿，我爸流的眼泪了。谁在乎你什么时候会嫁呀？哇！哎呀，我唱出来了都，我看。 哇，这是这个，真是像，这闻一口就嫁，哎呦，这个，哎呦，这劲儿太大了，这个，来吸一道丝来，哎呦，谢谢谢谢，一滴都别浪费，哇，有点挂杯啊，哎，你看看这个色泽，它的颜色呢，接近于我的肤色，哎，大家能看到哈，非常清澈的，但是呢，感觉它其实是有一定的这个稠度，看到吗？哎，有点像红宝石的那种质感，是不是应该是琥珀吧？啊，琥珀，对，太过分了，有一种琥珀的感觉，花花，哎，我就。 想问你一句，您服不服？我服，我们就还是喝吧。我们今天成功抵挡了火星人的踢馆啊！哎，啊，隆重的庆祝一下，卫冕成功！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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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好好喝，糯米的米香味道，唇齿留香。 这个酒真的好喝，就应该大口喝。哇，我的天！你们给尹正喝一个交杯酒吗？我的天！啊，交杯酒要不要？第一杯一般不交，第三杯才交呢。哎，你看这个酒是挂在碗上的。真的是。哎，你看尹正假装什么都没听见哈。啊啊啊！不想伤害大家的心，好吗？喝一个交杯酒而已嘛，怕什么？交杯酒，来一个，交杯酒，来一个。 回家让你爸赶快准备酒，这就交上杯了，我爸得多开心呀！交杯酒不代表就定了终身了，对不对？春杯交杯酒，来来来来来来，交完酒，完全变成一个，哎呦，你害羞了，你居然会害羞啊！ 不是害羞，是流口水啊！你嫌弃我，太兴奋，人家很久没有约会了。哎，我们给他们一点掌声，好不好？来来来来来，真是的。哎，好好好好好好，好的，下面这一幕呢，更加激动人心了啊！我看谁的反应快啊，反应快的人请举手。哎哎，好，他的反应非常快。来，请你上台跟我们花花喝一杯交杯酒。哎呦，哎，反应太快了。哎，这么囧才听的福利好吗？啊，哇，那两位把杯子都砸了。来来来来，哎，跟我们的粉丝代表哎喝一杯酒，好不好？好，你还真是有一种拜天地的感觉。好，友谊长存，友谊长存，干了这杯，友谊的酒。支持花花。 永远支持他，永远爱他一辈子。好嘞，真的是太幸福了。干了，干了，干了。OK。哼，哎呦天哪！酒好喝吗？好喝。你根本就没尝，好不好？你真的是，他直接倒到嗓子眼里去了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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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花花，服不服？我服。啊！以下这么多人都。 望着咱的酒呢，啊，怎么着？那就给大家上酒啊！